不会跟这一头结婚的，原因是因为我们实在是太穷了，我们买不起戒指。我每天在家里面疯狂的剪馄饨纸给网友们看，其实这些都是做戏。我跟这一头早就已经柏拉图了。这一头每天中午12点出门上班到凌晨，我每天在家里面等他，我就像一个在家里面的家庭主妇，等一个再也振作不起来的丈夫那样悲惨。但是我还是爱这一头的。我跟这一头讲，虽然说我们没有钱，但是我觉得你求婚的时候，你可以给我榴莲，给我芋泥，再给我一个吉士汉堡包，然后我们在抖音上买个几块钱的头纱和一个几块钱的戒指。这一头听了之后，他的脸彻底黑下去了。他说：“我不知道为什么你会这样说话，在我人生中最重要的一天，你居然让我在拼多多买几块钱的戒指跟你求婚，你究竟是在作践你自己，还是说根本就不认真对待我们的这份感情？”其实那一刻我是有点惊讶的，因为我只是不在乎他的钱，我认为这些都是形式，而且对于一个阴湿、对于一个占有欲强的人来说，求婚就是一个可以束缚住他的行为。因为以后如果他一旦跟我分手，那他找其他的女人，我就说他已经结过婚了，你们再找一个二婚的女人。但是这一头并不理解。最后我们商量出来了，我们还是准备不吃不喝的，然后买一个金戒指给彼此求婚。